Hello， 大家好，我是老高。咱们今天来讲生态圈2号。上期影片我们提到，伊隆马斯克正在大力推进他的火星移民计划啊。那么据说2029年呢，可能就真的要把人送过去了，要在上面建一个基地啊，作为人类文明的一个避难所，同时也标志着人类可能进入星际文明了。当然，要实现火星移民这个事情，光把人送过去是远远不够的，因为人要生存是需要很多条件的啊，空气、温度、水啊、食物等等啊，缺一不可。大家可能平时没有意识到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吃的食物其实大部分都是生物啊，除了一些调味料之外，我们是靠吃其他活着的东西活着的。那么为了让人在火星上能够活着，我们就需要把一些其他活着的东西也弄到火星上去啊，需要让他们呢先在火星的环境里生长起来啊，比如说鸡鸭鱼啊、牛羊各种蔬菜水果啊，只有他们先活下来，我们才能活下来。而要让他们活下来的话，就要准备他们吃的东西。这样延续下去，你会发现，为了让人能够活在火星上，可能要把整个自然界都搬过去啊，也就是说要在火星上先建立一个完整的生态圈啊，而且一定要完整啊，因为地球的生态圈已经经过几十亿年的洗礼啊，已经环环相扣了，可能缺少任何一个部分都会造成整个结构的崩塌，所以少了什么都不行啊。而很不凑巧的就是火星的环境呢非常恶劣啊，连氧气都没有，连流动的水都没有。那么在这样一个环境里，如何建立一个人类聚居地，一个长久的聚居地，就要成为一个很大的难题啊。那么关于这个问题，在很久之前就专门研究过，而且做过一个庞大的有趣的实验。今天我们就给大家讲一下号称世界上最大规模的人造生态圈封闭实验 Biosphere 2，翻译成中文的一个叫做生态圈2号实验啊。它这个2号的意思是说它是拷贝地球的生态圈，所以它叫2号，地球是1号啊，是这个意思。那么大概在30多年前啊，1991年的时候呢，美国著名的石油富豪、慈善家埃德巴斯出资2亿美元呢，在美国的亚利桑那州图森市北部的沙漠中呢，建立一堆带有未来科技感的建筑啊。这个呢就是生态圈2号基地啊，在这里做什么呢？就是在这儿培养一个封闭的人造的自然环境啊，人造大自然。这个大自然与地球大自然呢完全隔离，不受地球环境的影响，是由生态学家约翰·艾伦设计的啊。这些建筑呢，总共占地面积有1.2公顷，相当于一个中学校那么大啊，是迄今为止人类建造的最大的封闭生态系统。里边呢，几乎就和地球的自然环境是一样的啊，有山有水啊，什么都有，并引入了3800种生物啊。为了让这些生物都能生活得更好，还为他们设计了7个生态系统，包括一个热带雨林，包括一个海洋，一个红树林湿地，还有热带草原、沙漠，还有农业区、人类栖息区啊，总共7个部分。热带雨林是里面最大的一个生态系统啊，大部分的生物可能都生活在热带雨林里。它的主要作用呢是生成氧气，吸收二氧化碳。这个系统里边的氧气啊，也是自己产生的，跟地球上氧气没有关系，完全隔离啊。热带雨林里面还有一座假山，假山上呢还有喷雾系统，模拟降雨。这个雨林当中的主要植被呢，也都主要来自于亚马逊流域的植物，能够通过高强度的光合作用循环大气，里边的大气几乎就靠它了。所以呢，这里边的植物都是相当强悍的啊。还有这个系统中的天气啊，风雨雷电、季节、温度变化，这些呢是人工控制的啊，因为这个系统太小了，不足以产生风雨雷电，所以有些自然现象还是要通过外部的机器来控制的啊。那么里面的海洋呢，是一个容量达到260万升的咸水系统，包括一个完整的加勒比海风格的珊瑚礁生态。这个海洋系统呢，不仅是用于维持海洋生物，更重要的是一个巨大的化学缓冲池啊，用于调节大气中的二氧化碳的浓度啊。那么第3个，这个红树林湿地的作用呢，是作为咸水和淡水的一个过渡带啊，是一个非常高效的水体过滤系统啊，利用红树林的根系和微生物群落啊，分解有机废物，也就是说它是一个大自然的垃圾处理系统啊。热带草原呢，是雨林与沙漠的一个过渡生态环境。主要由草本植物啊，还有散生的乔木组成的。沙漠系统是模仿加利福尼亚那种沿海的沙漠设计啊，主要是为了调节湿度的啊。像这种密封系统里边湿度都会变高啊，尤其里边还有个热带雨林啊，所以呢需要一个沙漠来平衡它里面的湿度啊。还有一个就是农业区啊，不仅仅是一个农场了，它是一个完整的营养循环系统。在这里边呢是不使用任何化学农药和化肥的啊，防止破坏环境，完全依赖生物防治和堆肥啊，也就是说生物长得好不好全靠里面的环境。在这里人们可以种植各种谷物啦、蔬菜、香蕉啦、木瓜等，里面人的所有食物几乎都从这个地方来。而且呢还在这个地方饲养了一些侏儒山羊，就是特别小的山羊啊、鸡啊、罗非鱼啊，以提供蛋白质。那最后一个区域呢就是人类栖息地啊，这个区域呢就是包括公寓啦、实验室、图书馆、指挥中心等等，所有参与实验的人都住在这个地方，相当于人类的一个城市啊。这就形成了一个完整
模拟地球生态的这么一个环境啊。面积虽然不大，但五脏俱全。对，说到封闭这件事情啊，这个系统的设计呢是物质封闭的，但是呢能量不完全封闭。什么意思呢？就是它与外界完全物质上隔离，隔绝了空气，隔绝了水啊。它里面的空气呢是它自己产生的，水也是啊，内部循环的，不会有外边的空气进到里面去啊。但是呢，能量不完全隔绝。这个能量主要是指光照和热量啊，就是它整个是玻璃的嘛，所以允许光照射进去，热量也可以散出来。还有呢，就是电力和信息是可以传输的。这种设计呢，就是完全模拟太空殖民或火星基地这么一个封闭环境。火星上的日照和地球上的日照时间是差不多的，所以这样的设计是合理。还有呢，就是我说了，这个基地是建在沙漠里的，这个其实也是模仿外星的环境的，所以把它建在沙漠里。那么做这个实验啊，主要有3个目的。第一个呢，就是为了观察人在这种人造的密封环境里是否能够长久的生存。如果没有问题，就是人可以长久的生活在里边的话，那么整个系统就可以完整的移植到火星上去啊，因为它是封闭的嘛，就算火星上没有氧气没有关系。那么这个实验的第2个目的呢，就是收集数据啊，为未来太空基地的建造提供可参考的实证数据。就是太空基地的建造，现在很多都是基于理论或者想象，那么通过这个实验就能获得非常宝贵的数据。第3个目的呢，就是为了地球的生态研究提供数据。就像我们研究地理的时候，有时候需要一个地球仪一样，这个呢就是一个微观的大自然。通过它呢，你就可以研究大自然的物质啊、能量是怎么在传输的，它的营养机制啊是怎样的，从而可以让我们更了解地球。好，那么这个实验的环境大概是这样的。从1991年9月份建好了之后呢，9月26号这个实验就正式开始了。8个实验者参与实验的人就被关在这个密封环境里开始生活了啊。根据规则呢，就是他们进去了就不能再出来了。这8个人呢是4个男的4个女的，是从志愿者中挑选出来的各领域的专家，包括医生啊、科学家、工程师等等，背景呢也都是生态学的、系统工程学的、农业的、生物营养学的、管理学的等等啊，就是集齐了在里面生存需要的所有学科背景的人。所以呢，不能说从志愿者里面挑选的专家，应该说是从专家里挑选的志愿者啊。我觉得未来啊，移民火星的首批的登陆者可能也是这样一个选择方式啊，就是从 NASA 的专家里边挑一些志愿者，谁愿意去谁去，不能选一些什么都不会去了没有什么用啊。因为这个事情啊，比野外生存要难很多。虽然环境感觉好像比野外生存好一点，但其实它的难点不一样啊。首先，野外生存的时间就比较短，这伙人进去了，待了2年。他们的食物要自己来种，毕竟生存很久，你就不能靠摘果子和打猎了，尤其是不能打猎。引进的3800种生物虽然挺多，但大部分其实不是哺乳动物。你杀死任何一个环境中的你能吃的生物，很有可能就破坏这个环境的稳定性，就会造成你自己的生存问题。所以在里边的人是绝对不会杀死里面的生物的。后来这个实验结束的时候，有一个参与者他说啊，他在里面吃红薯都会有吃自己的感觉，因为在里面时间太长了，就觉得自己已经融入这个系统的一部分了。他吃地瓜的时候就觉得地瓜也是自己身体的一部分，这种感觉咱们在外面是体会不到的。那么这个实验在9月26号开始之后呢，起初没有什么问题，但是呢，过了半年左右了，出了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啊，就是有个女性的组员嘛，她在操作机器的时候呢，不幸切断了指尖。大家注意是切断了啊，不是割了个口。这8个人里面有一个医生，立刻就对他的手进行处理啊。但是呢，为了安全起见呢，这个女的破例呢离开了这个设施，到外面的医院去。这个呢虽然是破坏了规则，但是呢属于特殊情况了啊。离开了大概1天左右就回来了啊。那么除了这次意外之外呢，这2年的时间里就再没有人离开过这个设施了，整整2年时间啊，是完全隔离的。虽然没有意外吧，但随着时间的推进呢，这个系统里产生了一系列非常严重的问题啊。首先第一个问题就是氧气不明原因的慢慢减少。在封闭当初的时候呢，这个生态圈里的氧气浓度和地球是一样的，是大概20.9%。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呢，这个氧气水平在不断的下跌。到1993年1月份的时候，也就是说整个实验进行了16个月左右的时候呢，氧气浓度甚至降到了14.5%。14.5%呢，也不是说不能够生存啊。地球上也有这样的环境，就是我们所说的高原地带，像西藏这种地方，甚至可能比14.5%还要低。这8个人呢，在这里面就慢慢产生了缺氧了，类似于高山反应那种状态啊。表现的就是极度的疲劳、代谢缓慢，甚至有些组员发现自己已经无法完成简单的加减运算了。还有就是这些人啊，他们的动作也都在变慢，他们说每一句话也都要停下来喘好几口气，就是这种氧气不足的情况。那么由于氧气浓度实在是太低了，
医生判断呢说可能会造成参与人员的生命危险。后来管理层研究决定说打破封闭的规则，向里边注入纯氧。按照里边人的描述说，当氧气进来的时候，他们就感觉到瞬间的狂喜，仿佛获得了重生一样啊。那么为什么氧气会莫名其妙的降低？这个一开始是完全不知道的，因为这个系统本身是封闭的，而且里边有很多的植物，氧气应该是充足的，动物也没有增多啊，甚至死了很多，就说明有一种看不见的东西在消耗氧气啊。后来专家呢想到了是什么呢？就是土壤里的微生物啊。这些微生物呢，它们也是吸收氧气排出二氧化碳，它们如果大量繁殖的话，就会造成氧气大量的消耗。但是另一个诡异的现象就是，它们也是吐出二氧化碳，但是二氧化碳的量呢并没有变多，这就很奇怪了，对不对？也就是说有这么个东西啊，吸收了氧气却没有吐出二氧化碳。哎呀，后来研究了很长时间，终于知道了啊，就是微生物吸收氧气这个事情确实消耗了大量的氧气，微生物也吐出了二氧化碳，但是呢，里边有个东西把二氧化碳给吸走了。这个东西呢是水泥，因为这个生态圈2号建造的时候使用大量的水泥，这整个建筑就是由水泥包围的，水泥里边有碳酸氢钙啊，长时间暴露呢，它就会吸收里边的二氧化碳。植物要生成氧气需要二氧化碳，它把二氧化碳都吸走了，植物就不产生氧气了。微生物又吸收大量的氧气，结果就造成里边的氧气越来越少。好，那么氧气的问题暂时解决了，后来又产生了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就是一氧化二氮中毒啊。自然界的土壤中啊，有很多微生物，它是能够释放氮气的，也是我们空气中最多的一种气体。这个气体对我们身体是没有害的，但是呢，由于一些复杂的原因，就是里边的环境啊发生一些变化，土壤中的一些微生物啊，它生成氮气的过程啊，释放出大量的一氧化二氮，长时间吸入呢，就会阻碍人体生成维生素 B12啊，进而呢引发贫血，甚至导致神经系统不可逆的损伤。土壤在不封闭的环境或者非常大的环境里没有问题，但是在这种小的封闭环境里，它会产生有毒气体。好，这2个严重的问题。第3个非常严重的问题呢，就是饥饿啊。实验起初的1年正好赶上当地阴雨连连，光合作用不足呢，就造成植物生长不好，粮食减产。当然也不光是光合作用的问题了，还有就是虫害的问题啊，这个一会儿我们也会讲到。结果呢，就是2年实验下来，所有组员平均体重下降了16%啊，说是有些人出现类似冬眠的症状啊，这就是饿晕了嘛，是吧？那么在这种饥饿和缺氧的高压之下呢，8个成员呢分裂成了2个对立的派系啊，8个人都能分成2个派系，彼此之间啊几乎不说话啊，只有在必要的时候才简短的交流。这就是饥饿和缺氧对人身心的一种影响。那么除了组员的这种健康或者生存上的问题之外呢，整个生态环境也产生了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生物大灭绝。当初引进的3800种生物呢，有40%到60%都完全灭绝或者功能性灭绝了。特别是一些非常重要的生物啊，比如说蜜蜂、甲虫、蝴蝶、蜂鸟，这些都完全灭绝了。这些呢和授粉有关，它们灭绝了就会导致植物无法繁殖，就是它不结果了，它不产果实，就没有粮食，没有水果，没有瓜，没有食物了。这种它还活着，但是它不结果的情况呢，就叫功能性灭绝啊。最初统计呢，植物大概有30%到50%都功能性灭绝了。当然后来为了解决粮食的问题，他们采用人工授粉，不然这几个人就灭绝了啊。脊椎动物总共引进了25种，灭绝了19种，76%都灭绝了。哎，这就是妥妥的生物大灭绝啊。最讽刺呢，就是好的物种，就是对人有用的、明显有用的物种都灭绝了，对人没什么用的物种呢都活下来了。最后边活了几种都是什么呢？就是蚂蚁、蟑螂、家雀，不仅仅是活下来，而且是泛滥了，处于统治地位了啊。因为呢，它们没有天敌，温度合适，食物充足。那么植物除了不结果之外呢，还有一个非常严重的情况呢，是后来发现的，就是这个生态圈2号里边的树木啊，虽然都非常高大，但是呢，都非常的脆弱啊。有些树啊，长一长自己树干就断了，不是说枯萎了，它是长长，由于重量太重了，它就断了。后来知道为什么？是因为这个环境里面没有风，在自然界里边有时候会刮强风，这些树木在小的时候呢，它为了抵御这种强风，就会长出比较粗壮的树干，但是在生态圈2号里面没有强风，树木呢就不需要长出非常结实的树干，但长着长着它越长越高，自己撑不住自己的树干就断了啊。这种现象在自然界里几乎是见不到了。也就是说，任何生物想要健康成长的话，它还是需要一点逆风、一点阻力的，是吧？我们成长也是一样。那么就这样，这个第一次的实验进行整整2年，1993年的9月26号正式结束了啊。8个极度消瘦的人呢，就从里边走出来了。最终这个实验呢，从目的角度来说是失败了啊，因为整个生态系统呢实质上是完全破坏了啊。8个人呢虽然
健康没有太大的问题啊，但是还是受到了不同程度上的心理上的打击。那么第2年呢，在1994年又进行了第2次实验啊，把之前出现的几大问题啊进行了调整。第一个呢，就是改进了氧气系统，把水泥完全封闭了，让水泥不能够吸收里边的空气，优化了植物的配置啊，减少了高耗氧的微生物的土壤。这样的话，他们觉得氧气可能就足够了。第二个呢，就是优化了农业系统，改善了粮食不足的问题，增加了很多高热量的作物，调整了种植的密度啊，优化了灌溉系统啊，改良了施肥循环等等啊。第三个呢，就是优化了人员结构啊。第一次实验8个人就分成了2个派系，勾心斗角，产生了严重的分裂和决策的混乱。于是这次实验呢，就明确了各自的工作和权限了，增加了很多外部的监督啊，把权力呢尽可能集中化了。也就是说，在这种环境里面，其实是不能太民主的，各有各的想法，就完全没有办法生存下去了，是需要有一个强大的 leader 存在的啊。最后呢，就是数据的透明化。第一次实验的时候，很多数据都不透明了，只有内部能看到，所以这个氧气减少的问题啊，是后来才知道的啊。那么第2次实验呢，就公开了很多这种数据，有很多外部机构、独立的机构来进行监督了。这样的话，对于这个实验的推进呢，是更有帮助的啊。但是很遗憾，这第2次实验仅仅进行了半年就被迫终止啊。主要2方面的原因，一个呢就是氧气的问题仍然没有解决啊，虽然进行了各种优化，但是氧气和二氧化碳的浓度啊始终是不稳定的。微生物耗氧的问题呢，仍然是十分严重的啊。然后就是这一次呢，明显出现了海洋的酸化啊，里面的珊瑚立刻就死掉了。经过了调整啊，海洋生态呢也没有恢复啊。这些呢是生态圈2号里边的问题，生态圈2号外面也出了问题啊，就是管理层出现了严重的分歧，权力斗争啊。为什么产生矛盾呢？一个很大的原因就是太烧钱了啊。据说这个实验呢，每年要消耗掉数千万美元资金啊，这可是在1991年的数千万美金。这个当初投资的大富豪啊，发现啊，原来这个事情不是那么简单，要烧钱的地方越来越多啊，一想都没有边际啊，这大富豪就觉得可能不太想投了啊。然后加入了很多监督机构之后呢，这个实验推进也越来越难，所以管理层这个部分就产生很大的意见分歧了。最后这种冲突严重到什么程度呢？就是有管理层的人直接去把这个实验室的气阀给放了啊，这样内外空气就连通了，这个实验就宣告失败了啊。所以最终这2次实验都以失败告终啊。结论就是在这种人造的自然环境中，想短暂生存是有可能的，但是呢，要撑2年以上是有难度的，因为生态圈呢实在是太复杂了啊，任何一点点不平衡都可能会造成不可逆的崩坏啊。想要通过人力来维持是相当有难度的。现在生态圈2号这个实验基地呢，是由亚利桑那大学接手管理了，转型为一个独特的地球实验室了啊。现在仍然做一些实验，但不是那种封闭实验，主要包括一些水啊、土壤的研究，还有就是气候变化对珊瑚礁影响的研究等等。那么这个实验本身虽然失败了，但是呢，它的意义是明显的啊。首先呢，它就是比较客观的证明了移植生态圈这个事情可能走不太通啊，因为在这个研究中其实还发现一个问题，这个问题几乎无解啊，就是任何系统的一个缩小版啊，它都会比原先这个大的系统啊，时间流速更快啊。比如说啊，小公司它的运转速度就会比大公司更快，对吧？我们以前讲过，小的哺乳动物它的心跳速度呢就会比大的更快。蓝鲸每分钟最低的时候可以跳2下，而小老鼠呢每分钟心跳大概300到500下，就是越小的动物它心跳越快。这个事情呢，在生物圈2号里面表现也非常明显啊，因为它是大自然的缩小版，所以它的时间流转速度比外面要快啊。生物圈2号里边的花呢就更容易枯萎，树木生长速度就更快。为什么会这样？其实也好理解。比如说真正的大自然啊，一个水循环，比如海面上的水蒸气变成云，飘到大陆上变成雨，落到地面，渗透到下面成为地下水，或者流到河流里面再回到海洋。这个过程啊，短呢可能要几年，长了要上千年呢，才能完成一次水循环。而在生态圈2号里边，人工降雨之后，水可能立刻就会流到海洋里面，快的话几分钟，慢的话可能也就几个小时就完成了这次水循环。空气循环也是一样，可能几分钟就循环一次了。同样在外面几年才会出现的问题，在里面呢也会立刻出现，比如说氧气浓度下降的问题。要想改变地球氧气的浓度啊，那少的几千万年，多的上亿年，在里边的话，短短1年时间就会出现这么严重的氧气下降，是吧？这就是小系统的问题啊，它的时间流转速度会更快啊。本来我们对于生态圈这个系统就不是很了解，这种快加复杂就会让这个系统变得不可控啊，出了一点点问题一下就完了，因为它没有足够的时间给我们去研究它，它也没有足够的时间去修复啊，所以这种移植的迷你生态圈的方案基本上是行不通的啊。还有就是类似光照问题，地球上不会出现全球的阴天嘛，造成
所有的植物都不行了。但是在那个小的环境里，当地只要阴天的话，当天就是没有日照的，对吧？那植物马上光合作用就不起作用了。植物一旦不行的话，就会产生生物大灭绝啊。当然这个问题呢，在火星上是不太会有了。火星上几乎无云，它有一点点的云，但不至于遮蔽阳光了啊。所以阳光的问题在火星上还是比较少的啊。但是系统会变快这个问题在火星上是依然存在的啊。那么这个实验呢，还有一个很重大的意义呢，就是一个关于地球生态圈脆弱性的很好的警示，是吧？它证明了就是人复制生态圈极端困难性。其实我觉得如果有机会啊，应该让更多的普通人到里面去体验一下这种人造生态圈的生活啊。也许我们对人生对大自然就会产生一些不一样的看法，而且肯定会深刻的体会到保护自然的重要性，因为我们真的无法创造出第二个大自然啊！一旦破坏了，就再也没有了。在里边待个几个月的话，我想人就不会再向大海里扔垃圾啊，不会向空气中排放废气了。我刚才讲到生物灭绝的时候，不知道大家注意到一点没有？就灭绝最严重的都是高等生物，就是脊椎动物什么的几乎都灭了。说明什么？越高等的生物越容易灭绝，越低等生物其实它们越不容易灭绝。所以最应该保护环境呢是我们呢啊，因为呢就是保护我们自己。好，那么今天就先讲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了，拜拜。